第三个问题，这居士为家人切肉烧菜呀，是否犯杀戒？这一桩事情在家里，只要不杀活的动物，你到市场去买那些已经杀好的。这样就不犯戒。如果买活的东西回来杀，那犯戒。你买活的鸡、活的鱼买回来杀，这个事这犯杀戒。人家杀好的，你买回来的时候，这个不犯杀戒。这是佛家讲的三斤肉：不见杀、不闻杀、不为我杀。那么你在家里面，做这些荤腥呢，给你的家人，你自己最好呢吃肉边菜。古时候，禅宗六祖慧能大师在猎人队吃肉边菜15年呢。你用这种方法感化你的家人，他们吃肉食，常常生病，你素食身体健康，最初的时候他认为你们吃素的人营养不够，没有体力，比不上他。过了几年之后发现的时候吃素比吃荤的人健康。比吃肉的人长寿，慢慢他就觉悟了。素食殊胜呐。